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鱼熊。今天我想要在办公室泡泡面，那我先来看看我的道具有些什么吧。有一个优格，福乐自然林，我觉得这很好吃，热带水果的，这超好吃的，有百香果跟凤梨的味道。然后再是我的小小便当盒 ，OK。这个，然后我等一下是要先把它微波加热，然后才会去配我的泡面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有很多四季豆，这是妈妈的爱。然后这是那个里脊肉，你看这是便当盒的正面。那我觉得它蛮适合配我的泡面的，所以那我们就现在先去微波一下。然后这是我们公司的小厨房的样子，这里有一台 Sharp 微波炉，这台是新的哦。我自己是昵称是微波炉部长，想要把它弄脏的人都必须先经过我这一关。然后这个是烘碗机，然后这个是妮妮。好好好，不要拍，不要拍。哒啦，在办公室吃便当就是这么快。只要微波就好了，很方便吧。然后这是我今天要吃的泡面，现在只有三个口味，这个是螃蟹味，然后这个是咸蛋黄口味，然后这看起来是辣的口味。那我觉得我应该是吃这个或者是这个吧。那我觉得我就请小蜜蜂来帮我选要吃哪个口味好了。你喜欢这个？对，我喜欢这个。好好好，那我们就吃这个口味喽。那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办公桌的长相，现在是有整理过，所以看起来会比较清洁一点。大概有这些东西，不要在那边偷笑。不行啦。然后你看，这是很可爱的那个 Q Part 的时钟，然后这有一只福利熊，福利熊最赞了。一些小垃圾有的没有的。那我现在来公司小厨房这边 A 一个碗，因为我的便当盒太小了，找找看有没有适合的碗呢。我觉得好像只有这个 Hello Kitty 看有没有适合一点。那我现在就请小蜜蜂帮我泡这个泡面好了，因为我本人实在是太懒了。它里面有什么？好像是葱跟红萝卜的那个。你来秀的，你不要动，你秀给大家看。哎、欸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嘿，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好像有一些长像红萝卜东西吧。对对对，干燥。我就想要用泡就好了。去吧，孩子。好的，这是我们的面面。嗯，看起来很好吃。再睡觉。等一下，我突然发现这个蔬菜包好像要加进去耶，孩子帮我加进去吧。好的。欸，有没有筷子帮它压进去？好。哎，会进去。哎，出不来。好吧，压着压着，然后再把它盖起来。看一下我便当，吃不下去。然后现在后面的两个人想要做坏事，这样子。他要帮这个阿 B 帮他拍个照片上传，这样子。他觉得他看这个美颜 APP 还想帮他小脸，还真不错呢。好，眼神好怨恨。看这些小五八蛋在干什么呢？等下被主管骂死。好，现在把它打开看看熟了没有。要打开是不是？哇，有熟吗？戳戳看。有啦。
感觉是还……哎、欸，这是我要吃的，你不要随便给我弄哦。好，现在要去进行很危险的事情。这水太小了吧？我不敢打太开。这一个颜色还蛮像某种东西的，不好说，不好说。这是阿公平牛。好，那现在就是重头戏了，把调味料给加进去吧。这是咸蛋黄粉，是吗？咸蛋黄粉，好香哦！看起来很好吃哎，好香哦！感觉好像应该拌个肉松上去，有没有？哇！不知道，应该是那种什么越南独家的酱料吧。他们越南泡面不是都很喜欢用那个虾酱之类的？对呀、啊。这样好拌吗？好拌。我觉得我的蔬菜干都已经跑到碗的边缘去了，有够边缘的。那现在已经拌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示意图，然后跟煮好的面，虽然是跟想象中有点落差了，不过味道还蛮不错的。那现在是午休了，我要来吃这碗面喽。这个咸蛋黄拌面呢，总而言之，我觉得它跟蛋黄酥味道完全不一样。想知道它到底是什么味道的话，建议朋友呢要一定要自己去尝尝看。那我会建议说，你在泡泡面的时候，那个水不要沥掉太多，因为像它的那个咸蛋黄粉再拌进去，会觉得让面觉得有点干，而且那面超会吸水的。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啦。那有喜欢的朋友，请帮我们按赞分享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